你学这个电焊学了多久了？3年多了。3年多，自学的吧？这有什么问题吗？声音不对，应该用100的。爷爷，怎么了这是啊？什么都不懂，怎么招进来？你下去，你下去。行，去吧啊！哎，在这里无端端骂人，这焊接的不对呀，这应该用100瓦的电才对呀。行，爷爷，这种电板80电压就够了。哟，我都干了50年的焊接工了，我说应该用100的。80。100。绝对80，绝对是80。好了，一个80，一个100，反正这个我不懂啊。但是我知道，这电焊不是用嘴焊的，这戴上手套试一下不就知道了？哎，也行，爷爷，来吧。来，谁怕谁啊？我换一下衣服。哎，爷爷有没有信心啊？放心啊，干了那么久，还会输吗？爷爷，我一定会让你心服口服的。你别光说不练，嘴把式。那我说3、2、1啊！来，3、2、1，开始！行！来，看看！哎呀，那爷爷。我就不用仪器来试它的波线了啊！这从表面来看，这明珠的比你平整多了。不对呀，以我多年的经验，这是没错的呀。怎么样，我们明珠行不行啊？没有，这是爷爷他让着我，爷爷承让。你客气。喂，磊哥。我现在在小公。我现在有时间，那我过去找你。一会儿见。我还有事儿，那我先走了。行，你忙你的。爷爷再见，谢谢长哥。再见，拜拜。师傅，这是谁做的？我做的。怎么了？你做的。这个长度不够长啊，搭接的长度都不够35倍地。谁说了？你怎么知道？这是常识，这是钢筋的施工规范呀。你少拿规范来压着我，我干这行很内行的，没错过。师傅，你有错了，为什么还不承认呢？谁说我错了？哎，你在争执什么？他说我切的钢筋尺度不一样，你说他？好，你先下去。你用肉眼就可以看出这个钢筋下料长度吗？不简单啊！你是叶明珠是不是？董事长，是的。来，欢迎你。可是，谢谢董事长。什么爸？你让我把他调到技术监督部门去啊？对，他连个大学文凭都没有，他就是一个现场的督工哎。一个在底层混的这个丫头，她能有什么文凭啊？我看重的是她那刻苦耐劳的精神，不是一般人做得来的。再说现在我们需要用人，用自己的人。但是我怕把他放到那个位置上，底下的人会不服气。那我们用了人家就服气了。李超，他不会无缘无故把他给找来的。那是因为他们从小就认识啊。那是你的想法。这李超啊，他在美国他没有白混，人家比你懂得看人，你多学学人家。去干你的事吧。
叶明珠，特助，知道现在几点了吗？上班了还没有一点规矩。对不起，我今天有一些急事要处理。我发现你好像有很多比公司更重要的事情等你去做呀。你是不是准备先忙完自己的事情，再慢慢悠悠的来上班呀？没有，我保证下次不会再犯这样的错误。明天为止，把这个读完，整理成30张A4纸。一晚上，这些都要吗？怎么？因为英语不好办不到吗？不是，我会努力试试的。夏经理，夏经理，走后门进的公司，是不是以后都打算走后门上班啊？啊，觉得特轻松是不是？还愣着干嘛？还不开始工作？对了，赵特助，今天的展示准备的怎么样了？已经准备好了，但是钟丽不接电话。叶明珠，你知道她去哪了吗？午休的时候碰见了一下，现在不知道。叶明珠，因为是外勤就可以没有时间观念吗？公司是娱乐场吗？你的工作能力、记忆力是不是都有问题啊？我交给你的工作呢，到底什么时候才能交给我？小赵，钟丽，我吩咐你做的事情做完了吗？怎么没有啊？不是，我说小赵，你是工作能力有问题呢，还是记忆力有问题啊？啊？这多长时间过去了？那你告诉我，我安排你的任务，你什么时候可以完成？啊？说话！赵特助，你放心，你交给我的那些英语任务，明天我会交给你的。那，你听见了？你的任务他明天可以完成，那我的任务呢？什么时候？李经理，哟，夏经理，我有事想跟你聊一下，麻烦你到我的办公室来一趟。好啊，我一会儿就过去。小赵啊，来来来，那有句话呢，叫做“己所不欲，勿施于人”。Understand？来来，哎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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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碰一个，碰一个，干一杯，干一杯。干杯！哎，你喝慢一点儿。你说你当工人当了好多年，是啊，没看过一个建筑工人不会喝酒的。爷爷，明珠她很能喝的，真要喝起来，你还不见得喝得过她。哼，你别替他说话，我怎么可能输给他？爷爷，您很喜欢喝酒啊？那我就敬您一杯。不，我跟不喝酒的人不说话。要不陪我爷爷喝一杯？爷爷，来。爷爷，这样，我呢让明珠啊和你来个喝酒比赛，怎么样？爷爷，我作为晚辈，
在这里敬您一下，希望以后可以多多指教。怎么样，比不比啊？就算我再老，喝酒也不可能输给一个女孩子。来，干杯，爷爷！爷爷好酒量啊！你喜不喜欢我们家李超？没有。爷爷，你怎么能问这样的问题？这属于个人隐私。为什么不行啊？啊？为什么？是不是有男朋友了？爷爷，好了，你别插嘴。你说，你是不是有喜欢的男朋友了？嗯？分手了。那就是没了。好，哎呀，今天你要是喝输我的话，那你就开始跟我们家李超开始交往啊？怎么样？爷爷，你爷爷，哎，来喝，一起喝。行，既然爷爷高兴，那我就陪您。喝。爷爷来，咱们两个尽兴。超哥啊，我把爷爷送回去之后再过来接你们啊。不用，我已经叫车了。你今天晚上就照顾好爷爷。好，你们小心点啊，路上慢点啊。好。你怎么样啊？啊，没事吧？爷爷呢？哦，爷爷已经回去了。爷爷回去了。来，是，来，回家。我没事，我 OK 的。我知道你。你别碰我，我真的可以的。我可以的，你不要碰我。我不碰你，我拿包。这边。慢着点，灯镜头。哎呀，来，好，师傅，稍等我一下啊。没事，你回去吧。我送你进去吧。来。哎呀，不用，我没事。哎呀，你看看你，连路都走不稳了，万一摔倒怎么办？哎呀，就算摔倒了，也要一个人走啊。现在有你帮我。那以后呢？永远会有人帮我吗？不可能的事。所以不要害怕摔倒，没有关系的。你不走我就不走了。要不这样，我在这里看着你进去，好不好？啊。我亲爱的导师，请你放心，我没事的。我现在已经到家。